刘景浩，有，你守北门。人在门在，门破人亡。栾耀三，有，你守南门。是。总司令，东城墙，我来领去。 赵侍卫长，你怎么来了？姚副主任，我发现吕树森有投敌迹象，他和日军勾结，要对范司令下手，所以我连夜赶来，怕范司令上当。我正是如此。吕树森跑到聊城来，说是为了督战，实际上是为了拖延时间，马上报告总司令，全体返回。 Thank you.
報告いたします。領女のあらゆる城門を突破いたしました。ですが未だに敵軍の猛烈な反撃を受けています。火力を増やして構わん。何としても日の入り前に領城に攻め入るんだ。はい。いやフン将军的电台关闭了，联系不上。不对呀、啊，
范将军向来思虑缜密，运筹帷幄，怎么会关闭电台呢？有消息了，是张汉主任的。他怎么说？他说范将军向各个纵队和各个支队下达的作战指令是内接手外游击，然后就关闭了各个电台的联系。内坚守外游击，范将军坚守聊城，他这是要牺牲自己牵制敌人。马上给我派部队支援。是，司令，我们的部队现在就是马不停蹄日夜兼程的往聊城赶，怕是一天两宿也赶不到啊。赶不到也得给我赶。報告いたします。半熟戦は部隊を率いて必死に抵抗しています。暗かったため城内の状況はよく把握しておらず、我々に死傷者が多く出ました。全軍に伝えろ、攻撃は一旦中止だ。明朝養生を落とせ。はい。司令，您的胡子全白了。是吗？别乱跑，服从命令。
弟兄们，你们跟着范司令一起去打鬼子，怕不怕？不怕！大点声！不怕！不怕！不怕！好样的！出发！小要准！跑步走！有名堂，自从来了小鬼子，他扑通一炮炸飞了俺的那个火刀膛，多少亲人把命丧。我见了昨日俺的天堂，总司令，你带兄弟们往城外撤，我带人拦住他们。将有必死之心，誓不贪生之意。今日尚有一丝气息，也要与小鬼子血战到底。总司令，无论如何都要突围出去，把咱们鲁西北抗日大旗重新拉起来。替今天牺牲的兄弟好好活着，弟兄们，给我上！赵大人，爷爷在这儿呢！我要敌我，快起来！阿多，我来接你回。你是谁？很光荣。
会的，好孩子，别这么想啊，你没事的，没事。总司令，这个英雄，他叫武松，大伙就在那个江阳岗。望月楼本是明朝建造，中原大地美名扬。闲来没事儿。俺来听俺把这小曲儿唱，俺这要饭唱啊。
大当家呢？大当家呢？待我去见范祝先生。好，我陪你去。总司令，总司令，大当家的想见你。司令，我葛大夫率全体弟兄前来接受您的收编。您收还是不收？范司令，那您怎么办？服从命令。Thank you.
欢，演绎多少英雄诗篇，铁血壮歌，烽火硝烟，喊我中华好河山。雨果，回来了。江路换新天。